我国今天的新冠肺炎确诊病例继续维持在双位数，有57宗新增病例，其中51宗属于本土感染病例。那至于康复出院的人数，则有40人，没有死亡病例。但是作为目前全国焦点的沙巴，疫情还是相当严峻，不只是病例最多，占了49宗。现在在沙巴山达跟东格也出现了一个新的宿舍感染群，而这也是沙巴出现的第7个感染群。那另外，正当沙巴州选进入倒数计时的阶段的时候呢，今天传出了有巫统领袖在沙巴助选时感染新冠肺炎。巫统最高理事穆罕默拉兹兰今天在经过初步检测之后，结果呈阳性。那虽然第2次的这个检测结果还没有出炉，不过已经引发不少人的担忧。因为穆罕默拉兹兰他不只是在助选期间接触了不少的国政领袖助选团队还有选民，甚至连身为候选人的石必丹新都敏候选人沙尼也曾经和他有过密切接触。初步检测显示，感染新冠肺炎的巫统最高理事穆罕默拉兹兰目前仍在亚庇医院接受隔离，而正在等待第2次检测结果的他，也特意录制影片，呼吁曾经和他有过接触的人应该尽快的进行检测。Harap kawan-kawan semua hati-hati jangan ada touch kawan-kawan atau keluarga lah untuk swab test ke apa test ke yang penting kita isolate diri kita dulu。根据穆罕默拉兹兰在面子书专业发布的照片可以发现，他从提名日开始就一直陪同国政石必丹新都敏候选人沙尼到处拜票，甚至还上门拜访支持者，也接触过年迈的选民。而且从合照看来，不管是拉兹兰还是周围的人，似乎都没有戴好口罩和保持社交距离。另外，穆罕默拉兹兰也曾经出现在亚庇用餐，与乌青团长阿斯拉夫有过接触。随着有巫统领袖传出确诊，沙巴的新增病例又一直攀升。那选委会主席阿都甘尼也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指出，疫情恐怕会影响选民在这个星期六外出投票的意愿。但不管怎么样，阿都甘尼强调，选委会原则上不会阻止任何人外出投票。不过，如果真的是新冠肺炎患者的话，或者是需要进行隔离的人，则受促要按照指示不要外出。因为阿都甘尼担心，如果患者出门投票，将会导致民众还有投票中心的职员受到感染，甚至会引发新的感染群。另外，阿都甘尼也透露，选委会在选举期间将会严格遵守卫生部所制定的 SOP， 那包括安排出现症状的选民到特别的帐篷内投票，避免跟其他人有过多的接触。